在中国和土耳其之间买房、办身份、设公司或做贸易，最容易被忽视，却最可能造成损失的，往往不是交易本身，而是中土跨境法律问题。今天把最常见的几类坑讲清楚。核心结论很直接，风险大多不在交易本身，而在于同一件事要同时满足中国和土耳其两套法律。文件如何被两国互认，合同在哪履行，纠纷在哪解决，都得提前安排。中土跨境法律主要集中在5个领域：跨境合同、房产与投资入籍、公司设立与用工、争议解决，以及身份与税务冲突。一个一个来看。问题通常出在3个接缝上：一是文件互认，证件跨国用必须经过认证；二是法律适用，同一份合同按哪国法解释结果可能不同；三是执行落地，您在中国赢了官司，判决能否在土耳其执行又是另一回事。这里有个好消息，自2023年11月中国加入海牙取消认证公约后，中土公文书可通过附加证明书 apostille 互认，比过去的领事认证简便很多。但不同文件要求仍有差异，请就您的文件确认。先看跨境合同，首要原则是把出问题怎么办写在前面。很多客户用一份纯中文套用国内模板的合同签约，结果条款在土耳其法下根本无法落地。几个关键条款务必明确：准据法约定受哪国法律管辖，争议解决、诉讼还是仲裁，在哪进行，语言与文本效力，双语合同要注明以哪版为准，以及付款币种与验收标准。土耳其合同法对格式条款、违约金都有自己的规定，比如法院有权酌减过高的违约金，照搬中国模板往往水土不服。签约前请熟悉两国法律的顾问审一遍，成本远低于事后纠纷。再看房产与投资入籍，风险主要在房产权属、估值合规和资金路径。本文写作时，主流路径之一是购买不低于40万美元的房产并持有3年，估值需经资本市场委员会 SPK 认可，购房款需可追溯支付。具体请向顾问核实。实务中容易出问题的是，产权证 top 上的权利人是否有抵押或查封，房产是否曾被他人用于入籍，被用过的通常不能再用。建议签预售合同前完成产权尽职调查，核对土地登记总局信息。公司设立的法律重点在主体形式、税务登记和用工合规。常见形式是有限责任公司或股份公司，注册要办税号、开银行户，并在第1年完成会计与申报。派驻中国员工要注意，工作许可与居留许可绑定，还有外籍与本地员工的比例要求。我们多次为企业做配额测算，避免比例不达标导致工作许可被拒。跨境股权还牵涉两国税务，建议同步规划。纠纷怎么解决？仲裁通常比诉讼更利于跨国执行，因为中土都是纽约公约缔约国，在伊斯坦布尔做出的仲裁裁决，在中国申请执行的基础相对清晰，而两国法院判决相互执行则要难得多。所以对金额较大、履行的在土耳其的合同，我们通常建议约定仲裁，机构可选伊斯坦布尔仲裁中心 ISTAC 或国际商会 ICC。 当然，仲裁并非万能，小额或需财产保全时，诉讼更现实。最关键也最容易被回避的是身份与税务冲突。中国不承认双重国籍，取得土耳其护照后，在中国境内的入学、社保、不动产继承会被按外籍身份处理，连开银行账户也可能受限。不少家庭办身份是为了子女教育，比如借外籍身份参加华侨生联考。这条路有价值，但条件严格，考生需取得符合规定的外国国籍或长期居留，家长境外居住时长也需达标，政策逐年调整。它不是保证录取的捷径，越早合规安排，可选项越多。说到避坑，
几个最常见的错误：用国内模板签跨境合同，买房前不查产权，忽略员工配额，拿护照前不规划税务身份，漏掉仲裁条款。任何一条踩中，事后补救都远比提前安排昂贵。还要强调，涉及国籍、税务居民身份的判断，务必个案咨询。没有机构能保证审批结果，任何把流程说得100%顺利的说法都值得警惕，据实说明才是真正负责。我们是设在伊斯坦布尔，全程讲中文的跨境顾问机构，协调中国与土耳其两地持牌律师，服务涵盖合同审查、产权与公司尽职调查、文件认证，以及关键节点的中文书面汇报。要说明的是，我们不是律师事务所，出庭与法律意见由两地职业律师出具，我们负责把跨境全流程协调好，讲明白。如果这条片子对您有帮助，关注我，少走弯路。想了解完整流程，欢迎主页了解更多。